这种撕开双控的接线方式你们见过吗？我相信接下来的操作很多电工师傅都没有见过。这个是之前的一个3K单控，这根红色的是火线，然后用跳线串到了每一组当中的供应端 L， 上面这3根线就是灯的控制线，这一根是控制过道的一个灯带，然后中间这一路是控制过道的筒灯，然后边上的这一路是控制客厅的筒灯。客户感觉这样用太麻烦，每次都要一个一个的打开，再一个一个的关掉。客户想把它改成一个键能够全部开灯，或者是全部关灯，然后剩下的3个键可以分别控制这3盏灯。像这种接法该如何接呢？我们先把这一个插座的线全部拆掉，火线还有3根控制线我们都拆掉。这根红色的是火线，然后这是3根控制线，然后我们再准备一个4开双控。我们准备好之后，把这一个4开双控的 L41、L31和 L21、L11， 然后用跳线把这4个孔然后串起来。后面这一个也是把 L12、L22、L32和 L42也都串起来，只留下它的供应端 L1、L3、L2和 L4这几个 L 的供应端接线口。我们把火线接在其中一个 L4 供应端 L4， 然后我们把另外的3根双控线也接在所有的供应端 L1、L2和 L3。这一个也是。好了，这样就接好了。我们现在来看一下，首先我们看一下火线和3根灯的控制线，我们同时放进了供应端 L。火线我们接在了 L4， 然后3根控制线我们分别接在了 L3、L2和 L1。如果你想用哪一个开关去控制3个灯同时开同时关，你就把火线接在哪一组当中的供应端。现在我是接在了最边上的这一组，这一组可以同时开灯和同时关灯。我们来试一下，现在是同时开、同时关、同时关、同时开，这是一键开灯和一键关灯。然后剩下的3个按键呢，也可以同时每一个灯控制，筒灯、还有灯带也可以关掉，灯带、筒灯和筒灯。这个就是4开双控的另一个作用。好了，感谢各位的观看，喜欢电工知识的朋友点个关注，点个赞。这个故障千载难遇，刚给客户安了这个灯带，灯带的线路和这个射灯是一路的，也就是说只要开射灯的开关，灯带就亮。但是现在是只要一打开灯，闪一下，然后就跳闸，而且跳闸是跳楼下的这个总闸，这个单元总闸。我们先把它合上。是这个灯带的原因吗？我们把这个灯带拆下来，看看是不是灯带有什么故障。现在我们把这个灯带拆下来了，我们再开这个射灯试一下。现在没问题，射灯是正常亮。现在是灯带没有接，难道是灯带的问题？我找了一个插头，我们把它接上，然后我们插上插座，看一下这个灯带是不是有故障。灯带没问题，正常使用。不过这个灯带确实有频闪特别严重，但是灯带是没有问题，正常亮。正常，难道是上面线路有问题？我们用一个筒灯，我们挂上这上面的这2根线，就是刚才我们接这个灯带的这个线，我们看看会不会还跳闸。我们先简单的把筒灯挂上，先试一下接筒灯，看看会不会跳闸。好了，我们再开一下试试，别跳闸，看来不是这个灯的事儿，是下面线路的问题。我们先把这个单元的总闸挂上。这个故障就很有意思了，现在不接灯带，射灯是正常使用，但是这2根接灯带的线和这个射灯是同一路。如果这个线有问题的话，那这个射灯也没法亮，一开射灯应该也跳闸。它这上面的线会不会有问题呢？我们先把线找出来，看看这个线是通往哪儿。我们拆掉附近的这一个射灯，我们把这根线拽出来，看看是不是它2个是同一路线。对，它2个就是同一根线，同一个电源。灯带在插座上能用，但是在上面接着2根线就不行。到底为什么呢？这个射灯是没问题，现在射灯也跳了，现在开射灯也跳闸了，那这个故障很明显了，那就是线路的问题了。我们下去先把这个总闸合上，5分钟合了3次总闸。它这个故障已经很清楚了啊，肯定是线路问题。我们看一下里面都是轻钢龙骨，有主龙骨和副龙骨，肯定是接筒灯的时候或者是跑线的时候线磨破皮了，然后可能搭到了这个轻钢龙骨上。我们需要把每一个筒灯都拆掉。这个筒灯的这根线也拽不动，往那边能动，往这边能动，但是往这边就拽不动。这个线也有可能有问题，现在看哪根线都有问题。这根线，这根线上面被石膏板压住了，会不会
是这儿呢，总算是把上面这个板儿给弄断了。我们把线拽出来看一下，啊，看到了，看这儿已经破皮了，里面还有吗？没有了，就这一个地方，这个地方，上面这个石膏板是重新补的一块石膏板，因为上面是接缝的地方，这儿是一个接缝的地方，看出来了吗？这儿有裂痕，可能是从中间补了一块石膏板，然后打钉子的时候打到这个线了。我们现在接上灯带再试一下。由于视频时长原因，我们分2次发布。喜欢电工知识的朋友可以去主页看第2段。感谢各位的观看，喜欢电工知识的朋友点个关注，点个赞。电钻一转，家财万贯。大家好，我是维修工泡面。现在我被广大网友统称为拖鞋电工。今天来处理一个厨房合不上闸的故障。看一下这个厨房都已经烧没了。你看啊，吹了。哎，对，这个是厨房的插座吹了，这个是有2个插排，这个，这个加了2个纳闷管，这个是一个这边一个插座管，也不用了，哎，不用了，一个我们接这俩，这个接的话，它不就等于混线了？这个是2个接的，再一个这个就是2个，不是，他那时候没接支线，就没拆支线啊，2个在一块的。你是合不上闸是吗？合不上闸，合不上闸，一合闸这个都跳，这在往上点不来。你没。先带大家看一下现场，这一款油烟机上面已经烧烂了，还有这几个插座，昨天晚上合不上闸，以为是插座的原因，所以把插座的线也解开了，但是还是合不上。这个插座里面的线外部都已经烧化了，内部还没问题。昨天电工师傅把所有并线头都给拆开了，但是还是合不上。下面这一排4个插座还稍微好一点，里面的线没问题，就是插座外部烧坏了，尤其后面这2个更严重。他是怎么给你测呀？他光送电啊，送不上电啊，光送电测的，都把下面的都测了，再送上电，送上电再用那个表掐的，哪个不漏，都加那个。也是用这种表给你测呀？不是那个掐的那个，掐的表，用掐的表掐的那个，它量的。再用指针表再测一遍，黑标笔放在下面的地线排，红标笔测量火线100到头，零线也是100到头。还是漏啊？这一个为什么能测出来2个？这是第插座，这个没问题啊。这个不漏呢。这一路线是低空插座，为啥把这一路线也拆下来呢？测量这一路线，火线、零线对地都正常，不漏电，只有厨房这一路线是漏电的。再把档位打到乘1档，测量一下灵火之间。测量灵火之间，看指针摆动。你之前还多少度？多少度？还得有黏的不？它就是说好了，这边没有。这个还得有一个原始插座，这里有一个原始的。在这个油烟机上方有一个原始插座，看里面的线都已经烧糊了。烧烂了，这个烧烂了。这个原来没插座的。没有啊。这一个插座都不知道，原来都没用过。这一个插座烧的最严重，里面全部都烧糊了，铜线裸露在外。你松上电，你这儿不能松上电。哎，里面。里边都烧粘了，插座内部都已经烧坏了，线管都已经烧粘了。想修这一个插座，那只能开孔，把这个孔开大一点。像这种活虽然不用注意用电安全，但是这些东西掉下来打到脚，那可是真疼。幸亏老公买了绝缘鞋，10千伏高压绝缘，先让老婆测试一下。是了啊，来，来，别动，来。老婆比较害怕，但是前面是防砸模块，另外全网透气，大网格就算是天气再热，穿鞋也不会闷得慌。就这待遇，全网还有谁？视频右下方喜欢的朋友点开看一下，穿上绝缘鞋再干这个活，那就放心多了。为了安全起见，其中这一路线烧的最厉害，我们给它更换了3根新线。按常规来说，其实这些线都得换，包括从配电箱过来的主线。高温情况下可能会对线的电阻造成一定的影响，但是客户想着怎么省钱怎么来，所以先把线给它重新并好，再测试一下火线对地正常，不漏电。测试零线对地2兆欧也不漏电，但是绝缘不太好，不过也能正常用，就是时间长了可能还会造成漏电跳闸。充电了。安了2个新的插座，其他那些都不用了。测试插座正常有电，这个预留的还是原始的插座，也正常。另外这一路线不知道为啥拆下来，测量线路对地都不漏电，所以我们接好直接送电。啊，没事了，凉是吧？这边没问题。到这里我们的维修就结束了。好了，感谢各位的观看，请大家多多指点。客户说家里面的插座突然之间没电了，咱赶紧过来看看。哎，你好，这里没电是吧？啊，对。啊，咱看这图片，你看看。这3个插座没电啊？啊，这3个插座都有电。这些有电吗？哎，哪个有电？哪一个有电？就这3没电哈。就这3个插座没电。像这类的故障现象，平常维修的也不少，要不然就线路接的不行，虚接了，要不然就是插座有问题。那这一个是不是呢？
打开看一看，先用电笔测量一下电压，测量火线，有电，电笔测量没问题，火线电压也正常。难道是零线出现了断路？如果零线断路，那所有厨房里面的插座应该都不能用，为什么偏偏这3个不能用呢？有个东西嘛，等会儿吧，有个能插电的东西，能试试吧？插电的啊，找了一个电水壶，插上电试一下。如果零线出现断路，插上负载之后，零线会带电。但是测试零线电压正常，没问题。插上收水壶，咱们试一下。哎，有电，有电，哎，等，你这个地方没电？你是哪个呢？这边有电有电有电，咋干啥试试？有电，俺知道都是没电的，咱要是开这玩意儿咋？开啊！啊，我想我打印没电，这不有电都正常。咦，吓门了！你插什么电器说没电？插电我给我都没电啊。这个你也插的？啊，这都正常，这都正常，有电，都正常都。你看奇怪吧？从昨天开始没电的，今天我来了，正常了。事出必有因，那哪儿有蹊跷呢？把所有的插座都给它拆开看看，不拆不知道，拆开一看吓一跳。现在看是没有任何问题，测量火线电压也都正常。但是你仔细看它接的线，看出哪儿有问题了吗？仔细看，看出问题出在哪儿了吗？这是一个一开五孔开关控制插座，但是开关的供用端只接了单独一根火线，包括这一个，第一个看一下，供用端也接了一根火线，也就是说第一个开关应该是控制后面2个插座的。咱测试一下，插到最后这一个插座，现在是没电的，按这个开关没有作用。咱打开第一个插座，它就有电了。现在知道是哪儿的问题了吧？火线的位置不应该接在插座，而是接在开关的供用端。你看这根线，这根线是往后走的，接在了插座的 L 端，这样导致往后的所有的火线，第一个开关打开它才有电。幸亏打开插座看看，要不然这一趟又白跑了。重新把线路做了一下调整，开关的供用端接的是2根火线，一直往后串到最后一个，这样单独开关控制单独的电源。把所有的插座给它恢复。恢复完之后，我们测试一下每一路，这个可以单独控制，这一个也能单独控制。活不在大小，像这个故障现象，一开始我都想走，幸亏把所有插座打开看了一下。好了，维修完成，感谢各位的观看，请大家多多指点。如果看完本期视频还是不会安装双控，那我在直播间给大家发包福利。这是每口的一个开关，控制的是客厅灯还有小射灯。这个开关里面看着线很多，但是每根线都有每根线的作用。这一个包在一起的应该就是火线和客厅灯的控制线，因为现在客厅灯属于常亮。为了确保万一，先把这路线给它分开，短接试一下。这个线就是控制客厅灯的。再看一下下面这几路线，这根蓝色的线不知道是零线还是控制线，先把它放一边。整个开关盒里面最搞不懂的就是这一路线，这根线中间没有剪断，2根线，这个线从中间的线管里面往上走，而且线拉着也很松，是控制这一个射灯的吗？现在还不确定。往下面走的这3根线很明显，这就是双控线。一般双控线都会从第一个安线盒往下走，来到第2个安线盒。在卧室门口有一个，从下面上来的这3根线就是双控。这一个蓝色的线是控制线，控制上面这一个小玄关灯的。这里面只有1根控制线，还有3根双控线。这3根线是从门口过来的。在这个开关里面只有这4根线，没有火线。在这种情况下，我们在接双控的时候一定要并火线。我们先接门口的这一个双控。先把这根线给它从中间剪断，测试一下这2根线到底是什么作用。可以像我这样找一个小灯测试一下。先测试这根线，这根蓝色的线应该是零线，亮度很明显。再测试这一根线，灯不亮，没反应。再试一下另外这根蓝色的线，也不亮，没反应。现在我总算明白这2根线是干啥用的了。这个射灯线是跑下来的2根线，这根线必须要接零线灯才亮。你看现在射灯亮了。这样看的话，这一个开关就是一个双开双控，也就是从上面下来的这2根蓝色的线，其中1根线要和这根零线给它绑在一起，2根颜色一样的线，无论并哪根线都可以。记准这句话，因为最后这句话会打脸。因为需要并火线，所以双控没必要跳线。接在供用端 L1 的这根线是客厅灯的控制线，另外这2根线是双控线，接在了 L1 和 L2。双控线当中的这根红色的线和火线接在了供用端 L2， 射灯的控制线接在了22。另外，双控线当中这根红色的线和火线并在了一起，相当于这根线就变成了火线。为什么非得并火线，不能并控制线呢？是因为卧室门口的这个开关只有控制线，没有火线，所以才必须要并火线。如果并控制线，那这个开关就不能按双开。这一个双开双控就得需要跳线。红色的这根线相当于火线，接在了 L1， 用跳线传到了 L2。这是射灯的控制线，双控线接在了开关的 L11 和12。
这样这一个开关就安好了。但是这一个射灯的亮度明显不高。其实现在我以为是一个正常现象，客厅灯的这个双控是正常的，这边可以开灯，每口的开关可以关灯。本来以为这一个开关就安装完了，结果当我在测试的时候，这个小射灯不亮了，难道是坏了吗？拆掉这个小射灯，测量一下上面的电压，测量这根线220伏，测量这一根也是220伏，2根火线，上面也没有看到按线盒，也看不到这根线是从哪儿过来的。借助一下工具，用内窥镜放进去看看，这儿有个线头，这根线打了一个过墙孔，然后穿到了客厅的位置，也就是说这根线的零线是从客厅的射灯那儿借过来的。还得拆，既然零线是从这个射灯的位置引过去的，那就打开这个射灯，里面是2根蓝色的线，先把这根拽出来看看，那边动了，那这根线就是通往对面那一个小射灯的，拉不动了。这个地方有个接头，难道是接头松了吗？打开绝缘胶带，用电笔测量一下电压，测量这根线220伏，这根线不是接的零线，是接的火线。我们把这根线剪断，再搭一下另一根线，现在那个射灯正常亮了。其实并不是接错线了，而是刚才我们接第一个双开双控的时候，2根蓝色的线，其中一根接的零线。如果当时把并零线的那根线换成另一根蓝色的线，那就没有这一个故障了。好了，这条视频就到这儿了。双控你们学会了吗？如果再学不会，那就晚上来我 KS 直播间给你们发包包。好了，感谢各位的观看，请多多指点。接了一个巡线的活，说是橱柜把原始插座盖住了，导致后面的插座没电。就是学习桌上面这一个插座没电，这个也没电，还有学习桌下面，下边人没有，下边人应该是原始的，也没有啊，也没电。会不会是虚接造成上面没电呢？那就打开这个插座看看，里面线都接得好好的，有一根地线没有接好掉出来了，但是除了这些线也没有多余的线了。后背板和墙体有一定的距离，本来想着用内窥镜看看能不能看到原始插座，来的这个线太软，根本就没有办法直着往前走。算了，内窥镜行不通，咱们就用巡线仪，先把插座上面的线给它拆下来。家庭电路巡线只加火线和零线就可以。打开发射器，开始发射信号。打开信号接收器，现在开始巡线，看看能不能找得到原始插座。这个地方是有信号的，盯着上面数字信号的变化来判断哪个地方信号强度最强。我这个没了，我这个没了，我信号少了。对的。调节一下信号强度，调到手动巡线，下面没信号，信号太弱，加强一下，到这个地方有信号了。这边没有，再往回走。后边这个线还没接，这里没电。经过数据比对，也就在这个位置最有可能。提前在这个位置做一个记号。现在等着装修公司给客户商量一下，到底是开孔还是把柜子重新拉出来。客户的意思，你有多少把握？如果有把握的话，可以开孔试一下。我觉得我的把握很多，那就打个孔，看看里面有没有线。先用内窥镜瞄一下，看看有没有线。正中靶心，这个地方有一个原始插座，但是我没有看到多余的线头。这里面有新线，也有老线，但是也有胶带并的线呢，是这儿的原因吗？我现在有点害怕，不敢打开。如果不是这儿的原因，那我要承担责任的。算了，只能活马当死马医了，给它开大一点，看看到底是什么情况。后背板不是太厚，也没有用切割机，直接多打了几个孔。看到线头了，就这么点儿，很短。上面也没接，这个插座也没拆下来。你一看，连原始插座都没有拆下来，安装的得多大意啊！哎呀！我呢，我有一个，他刚刚出的了，有一个出的当后头一个插销连电没接，我这个那上也得插电之后有点出的有些。也有可能安装橱柜的时候，这个插座在上面接着，所以说没有看到里面有线，这个也不是没有可能。这么短的线也没办法并线，咱们用这一款万可的接线端子。像这种质量比较好的端子，我们可以备一点，平时像这种线短的接线也比较得劲儿。这个地方客户也不用插座，给它安了一个白板盖住。再测试一下这几个插座，现在正常有电。这一个插座是往上走的线，上面有电，这一个也有电。维修有这些工具，事半功倍。好了，维修结束，感谢各位的观看，请大家多多指点。试问电工界的师傅们，哪个有我地位高，敢让老婆去喝茶？哎呦，你奶奶！
短路是我没想到的，这个故障我是知道的，客户跟我说的是不定时的跳楼下的总闸，一开始还能用10天半个月跳一次，最近倒好，一天跳个好几次，就是因为这个原因，现在工地已经停了。什么情况下楼上的不跳，会跳楼下总闸呢？咱得看一下故障现象，不能单听客户的描述。合闸试一下。哦，吓我一跳，但是听到声音了，就在这个位置，这儿有一个热电箱，一朝被蛇咬，10年怕井绳，先测一下，没电了。打开看看，声音就是从这个地方传出来的。火线和零线碰到了这个热电箱的外壳，导致的短路跳闸。看这个现象，应该不是1天2天了，都已经打黑了。但是话又说回来，明明火线零线短路，为啥有的时候不定时跳楼下呢？现在总闸已经跳了，所以说很奇怪，短路难道还会不定时吗？难道是这个箱体的原因？箱体上面有一层保护漆，会不会在保护漆好的情况下它是卷的？想不明白，除了这一点，还有其他原因会造成短路还不定时吗？先送上电，不管楼上跳了，楼下这一个总闸也跳了。现在重新合闸，正常了。合闸的时候心惊胆战的。你好，我才不喝那个吓人。来，你这个能给喝开了，我跟你讲，喝哪个？随便喝哪个都行。喝。今天短路的视频删掉了，人家不让发，说是有危险性。咱下午了吧，那东西，咱吃饭去。今天累了，点几个硬菜，喝点小酒，解解乏。给你们看一下我们中午的美食，这是大锅菜，还有花卷、小米粥，随便喝。这么一大碗，有肉有菜，再加上2个花卷，小米粥随便喝。你猜这顿饭多少钱？才8块钱，便宜不便宜？但是小米粥就不喝了。今天喝这个远名老酒，最近老火了，我还特意查了，这酒厂都50多年的历史了，而且这个大胡子还立碑承诺，不是纯粮酒就赔100万。今天必须尝尝。先吃饭，我还真饿了，先吃点菜垫垫。涨。这种大锅菜小时候有没有吃过？特别是泡着花卷吃更香，这绝对是80后的美食。来吧，先整一口，看看这小酒花是真漂亮，舒服，毛味十足，怪不得叫它小毛子，不愧是全国销量前3，实力摆在这呢。你看这肥肉是越吃越香，我一顿能吃2个花卷加这1碗菜，一口菜一口美酒，你还别说，平时干活累的时候来上这么一口，想想都挺美，而且才110块钱，日常喝着也不心疼。你下午还干嘛？下午买点线，等点线得换线，不换线不能用。酒足饭饱，有没有像我一样的吃完饭就想休息一会儿？但是不行啊，咱得去工地干活。上午我老婆在合闸收电的时候，这一路也放炮了，那就把这2根线拆下来。万用表打到乘4K，测量火线对地线之间正常，零线对地之间也正常。那测一下零火之间，指针摆动。其实放炮测零火对地是多余的，我们打到乘1档，直接测火零线短路。这还是2根新线路，看它的原始线管是红色的，是后期改的。那这路线是通往哪儿呢？我们用雄线仪去找一下线路。这边没信号，上面这是新线盒，有没有隐藏的暗线盒呢？也不应该，因为配电箱有问题的这路线属于是新线，应该是后期改的。所以说重点我们要找一下新线盒，但这些位置都没有信号。这个地方是有信号的，而且信号很强，但是这根线不是从配电箱过来的，是从上面热电箱下去的。看来我的思路有问题，这根线是往下走的，那就顺着这根线管往下寻。地面信号很强，这也是一个新线盒，没信号。下面这个老线盒有信号，但是总感觉不可能，明明是新改的线路，为什么会在老线盒里面呢？我从那边找一个，你看这根线动吧？行，动。动。这2根线明明是一根新线，穿的是红色线管，为什么会在老线盒里面呢？主线啊，这是主线，你抽中了呗，别再抽中，抽到天线。哎呀，我想这是一根了哈。动了没有？动了。哎，还真动了。我动了一个红色的，从这边来。这根线不知道能不能拉得动，线皮都已经拉坏了，问题不大，现在松了。耶，拉断了，我给你拉断了。我以为拉断了，其实没有，只是线皮开了。得换线，这个线完了。哎呀，不知道这个活会不会打脸，单拉一根红线都特别费劲，咱试试能不能带过去2根线。
还行，我以为会很麻烦，但是还可以，能拉得动。你看这个零线，这个地方也已经烧黑了。这方，哎，费了九牛二虎之力，总算是拉过来了。这个地方也坏了，这个地方也坏了，还没通电，都烧烂了。都给你通电了。这个还没开始装修，好，他用了。用了，这都不装修嘞。这应该是不装的。烧黑了那个。它是从里边传的。这可能是当时插线时候拉的。就是把皮打坏了呗。拿着，带回家。多少钱啊？拿。线路都已经恢复了，现在喝啥送电？来，你喝。我不喝了。喝没事。我都下了，是吗？喝啥没事。不饱了啊。再看，后面再看。饱。你这想而已嘛，多喝哈。多喝。哎，不拿，按你的思想。好了，铁铁们，视频维修结束，感谢各位的观看，请大家多多指点。这种异形灯的工资架，你们都是如何固定？现在有些设计师那真是脑洞大开，设计成这样找中心点都不容易。不知道对于这种灯，你们有啥好办法？我给你们分享一下我自己的办法。可以找墙面做一个对照物，将灯和墙面对平，然后再用卷尺量出从墙面到打孔位置的间距，这个是9公分半，量到这儿就可以，9.5，然后再看一下这边，这边是12.5，相距3公分。为什么要量这个尺寸呢？咱现在开始安装工支架，同样的方法，先在中间固定一个钉子，把工支架固定住，然后再测量出从墙面到打孔位置的间距，两头的间距要相差3公分。顺着中间这一个支架给它画上2条直线，然后在需要打孔的位置做上记号。像这种灯比较轻，可以用6个的钻孔打孔。打孔的时候要看一下暗线盒里面的线管走向，顺着线管走，你要不然会打到线。这款白色的一股钢塞有谁用过？特别好用，灯上面自带的钢塞，轻轻一往里塞就能塞得进去。但是这一款钢塞得用锤子才能够扎得进去，很紧很牢固。刚才在这边画了2条直线，这个直线的作用是啥？因为打孔的时候需要把这个工支架移开，打完孔之后再对准这个直线给它摆正，然后再用干杯钉把工支架固定住。挂钉子的这个地方可以适当的往里掰一下，这样在挂灯的时候比较方便。另外，开关里面有没有零线，从这个暗线盒上也可以看得出来。这根是控制线，这个是零线。可以看一下控制线穿过了这个线管，如果在这个线管里面有一根蓝色的线从这个线管里面穿过去，那说明开关里面就会有零线。这个线管是直接到开关的，所以在安灯的时候注意这一点，也可以最后在安开关的时候起到一个作用。这种灯不太好安，电源线有点短，可以适当的加长。现在大部分的灯驱动变压器都是带公母插头的，可以先把驱动变压器摘下来，先接驱动变压器，然后再接灯。公母插头直接插进去，这样是不是简单多了？之前灯都是死线，所以要一手举着灯，一手去接线，那样很麻烦。还有挂灯的时候，很多人挂好长时间挂不上去。之前咱用剪刀之前把4个角往中间掰了一下，这种情况再挂灯就轻松多了。最后把这个螺丝拧紧，现在咱短接线试一下。主要是看一下灯安的正不正。像这种异形灯后面的工支架是歪的，除了我这个方法，你们还有更好的办法吗？欢迎大家在评论区评论。好了，感谢各位的观看，请大家多多指点。今天这活应该是一个漏，也不一定，说是闸门跳，但是没电，咱看看。这是怎么回事？亮了，你灯还没关，从这边空气开关，它这是一半在那边一半的。啊，这边一半，这边一半，你看能这边封死了呀。能看好用吗？也没跳闸。没跳闸，你弄这个上。楼下你看了吗？楼下他没这个小缺点，我说的没事儿呢，咱知不道，他不会看。千万把我急坏了，我打开给你看看。闸也没跳，但就是全屋没电，那是这个前压保护器的问题吗？但这一个配电盒也打不开。既然拆不下来，那就先测一下电压，测量进线电压，没电，这根线也没电，没电不是你的事啊。进线主线都没电，那应该不是客户家的问题，那是不是楼下的公开有问题呢？那是你的意思了吧？有的你有，有。那我给卸下来的，那我都卸下来的。我重新讲呀。配电箱这儿的线路改造过，从这儿测量他家里面的总公开，出线口没电，测量进线口也没电。没电啊。没电啊。一路往上查吧，既然进线没电，那是不是它的上一路有问题呢？可以看一下总断路器的3相电，这边3根线用的是黄相，这个是绿相，这3个是红相。这一根绿相是没电的，哪一根是他家的火线呢？上面有标的线号，看一下标的啥？482，
里面这一根线就是481，它俩是一根线，但是也没有发现虚接的现象。你看奇怪吧？线路也没虚接，但为啥进线火线就是没电呢？那就把主线拆下来，测一下主线的电压。从上面测主线，有电压了，211伏。那是这个接头不好吗？看着还可以啊。现在测电压正常，214伏。没压好。干电路维修就得用这种排除法。一开始怀疑是前压保护器有问题，现在又怀疑是没压好。那是没压好的问题吗？现在咱把线压一下，再塞进去，再测量进线，还是没电。你看奇怪吧？明明刚才测量进线有电，为啥现在测量没电呢？拧之后再测，还是没电。这个坏了。现在又怪空开坏了，那是空开坏了吗？重新塞进去，再测电压，还是0伏，没有电压。测量进线也没有电压，0伏。把这个线稍微往上提一下就有电压，放到这个接线孔，电压就消失。测到这儿，大家发现问题了吗？也就是说，这个火线电压不是实实在在的电压，而是一个虚电压。那就用指针表测一下，达到250伏的档位，测量一下零线和火线之间电压。你看，才几十伏。火线断了，火线断了。那零线有没有问题呢？测量别人家的零线对火线之间电压也是几十伏，测量零线对别人家的火线，看电压225伏，正常。零线没问题，就是火线出现了虚接。这么短的距离，线路应该是没问题的。那是不是这个压线端子虚接了呢？这个活暂时不能修，得先联系一下物业。哪线嘛？这根线断了，主线。线怎么回了？哎，你别着急电，我怎么回了？这个电这个断了，这是这么了。这是主线，这个线是通这边的电。哦，不是线断了，就这个地方压力松。但是这上面。对，但是想治的话得关整个单元的啥？你现在车有电，是吧？你只要把它放这个空的，它只要接触到负载，它电压就没了。这明显就是说这根线断了，或者是这个地方没压紧。人家没也就不是一家子吧，所以要不，就咱们这一家，因为它这一个三项，你看到那个10下都是关，别人都别。这里边没法是热水，还得整个闸都得关，得整个单元闸都得关。完了，和物业讲不明白了，非得说别人家的空开有问题，或者他家里面有线路漏电，那就测一下空开，先测一下上下之间是不是相通，达到通断档。又怀疑人家这一个接线孔有问题，那就再测一下。也没问题，空开是好的。可以，让来看看，我跟你说，就是把中闸关了，把这个线稍微一松一紧，应该差不多。我觉得，对，我觉得应该是线的是这个东西问题。这个东西。对，因为线就这么紧，线就这么近，它不可能出现断的情况。本来物业要联系供电局的人，但是人家好像有事儿，得过一会儿才来。经过物业公司同意，也联系了住户，先给他整栋楼断电，先给他找出来故障原因，先给他断电，测试一下出现电压。接线端子也拆下来了，但是没有发现虚接的现象。从一开始维修，不断的假设，不断的排除，这个接线端子排除了，那这个线中间肯定是有问题的。那就测一下这根线的通断，配表笔插在这一个接线头上，测量这一端没有轰鸣声，中间有断点。这么近的距离，哪儿会出现断点呢？什么地方没电啊？线断了啊？线断了。哪里线了？这根主线。主线？它怎么好断呢？主线从哪里啊？拆下这一个挡板，看一下下面电表接线口，发现问题了。看这个接线孔，这个电表在更换的时候，直接把上面的火线用一个铜线连接在了一起，然后通过这个主线去到了客户家里面，也就是这个地方长期虚接，造成了火线断路。对于这种操作，咱不能说，咱只是找出了故障原因，剩下的就交给物业了。明明电表都换了，为什么下面出线口还需要用铜线连接呢？直接并线或者是换一根线，不是更好吗？完了，今天这活是推不掉了。供电局的人没来，楼上的客户着急，先给他简单的处理一下，能让他暂时用着电。后期这个电表箱还得重新改造。这个什么呀？这是他原始的电表，原始电表给拆了，拆了之后把火线用这个给它断接上了，所以它虚接了，虚接不行了。又重新给他拉了一根线，用了一根红线，直接穿到了这个总开关。咱现在合闸送电，现在测量电压，测量进线，电压正常。现在合闸送电，测量出线口，电压也正常。能多少来？就行了。光单独给他跑了一根火线，零线没有给他处理，因为后期配电箱还得重新做。下边行了。测量楼上配电箱进线，零线电压正常，火线电压正常。现在我们合闸送电。等会儿有颜色。
磁保护。好了，光加的线。本来以为建了个漏呢，结果没建成。好了，感谢各位的观看，请大家多多指点。来维修一个跳总闸的案例，之前也跳过闸，但是合上能用。但是从昨天下午跳闸之后，总闸就合不上了。它不是跳这一个总闸，而是跳室外的。因为跳闸，现在员工都没上班，进这一个厂房的主线是从这个地方出来的，然后一直往前走，到了那个前面的小房子。咱先看一下室外的配电箱。这个是我的电表，你看我这刚换新线，这个是，然后我从这插过来是那种细的线，管不？不管不？不管。跟你这个线有关系是的。你是过载是吗？他想跳哪个？跳总闸，我从总闸插过来，跳那边那个。跳这一个？对。就这一个。这也是一个漏电保护器，那为啥不跳它室内的，而跳室外的呢？他把那个好的降下去了，这个坏的那个给降下去了，干保护了。好的降下去了。还有好家里的，好家用的。我你说这个线没接。对，哪呀？这是那条线吧？是吧？这个。啊。这个铝线。铝线不行，这线。你铝线和铜线在一块儿它氧化。看一下电表，进线13用的是铝线4平方的，而出线是10平方的铜线。你是主线也细啊？主线也细，你是非主线用这么粗，你的主线是基本上4平方的铝线。跳的时候你发现这个东西，跳的时候这个地方弹出来了吧？对，弹出来了吧？也弹嘞，它主要是好像是给过载啊。你要过载它不弹出来，它只有漏电才弹出来。你虚接中间要虚接发热，它不会导致直接跳，但是你这一虚接一发热，可能过热保护跳闸。跟这个主线有关系不？那既然跳闸的时候按钮也弹出来了，那是不是存在漏电呢？咱就测一下，先解开这一个分路线，指针望表打到乘10K，这是一个厂房，都是钢结构，所以我们把配表笔放在这个钢结构上，去测量下面的分路线，一共是2路，测量每一路对钢结构之间指针表不动，正常，线路不漏电。这边线没什么？这主线漏电了。主线漏电了，黑呀！上面这个进线，上面进线是只漏2路。外部的跳室外的漏电保护器，家里面的总闸上方的进线出现了漏电，一共就2路线，咱测一下这2路线，测一下。先测一下这一路细线，漏电低于0.5兆欧。主线呢，今天的主线正常不漏电。就这一路往上走的这一路细线护套线，这一路线是漏电的。这中间是关不了。哪个？这个？这是我测这一路，这一路漏电。一个灯，再一个这边这几个灯，4个灯。这路线是控制灯的，咱顺着这一路线往后找，看一下这一个线路走向。这个地方有一个并头点，一共3路线。这路线的位置就在配电箱旁边，就是从配电箱过来的漏电的这一路线。那既然有并头的地方，咱就把并头的地方给它拆开。同样，黑表笔放在这个钢结构上，然后测量上面的3路线，测量这一路漏电很严重，测量零线也漏电，但是比较轻微。另外2路线正常不漏电。没事了。这3路有漏电的，反正这3路是干嘛的呀？一个开关，这是控制3个灯呀。对。把所有并头的地方都给它分开，再用指针表测一下，看这3路线哪一路线是漏电的。这一路正常不漏电，这一路也正常不漏电，火灵对地都正常。测量灯的这一路线呢，看指针摆动漏电。明显漏电啊？能漏电。能漏电啊？测试这2路线都漏电，但是这2路线中间是零线并在一起的，因为是控制灯的，所以咱要把零线给它剪断，这样就等于把灯的这2路线分开了。分开之后，我们再测一下，看一下哪一路灯漏电。这一路是漏电的，这一路正常不漏电。慢慢的往后排查，现在只剩下这一路，这一路线是漏电的。再看一下这一路线是通往哪儿的。这一个报温管里面有3路线，这2路明线粗细不一样。顺着这个报温管往后走，在这个地方有一个接线口，这是一个分线盒。同样的方法，把这3路线给它拆开，一路过来的主线，一路通往这2边2个灯的，还有另一路通往后面的2个灯。黑表笔放在这个钢结构上，测量这2路，这一路是漏电的，看是哪个和它一路，这个不是。这个漏电，从哪边的？从哪边灯漏电？这边的。跟这个没关系。故障点越来越清晰了，就剩下最后2个灯了。在最后这一个灯后面还接了一个应急灯，那就先拆这一个，总感觉问题点就在这儿。靠后还自己接了一个能遥控的遥控盒，咱把上面的接头给它分开，看这上面的接线的位置也正常，没有裸露在外的电线。那就拆吧，把并线头全部拆开，先测量往后的这2路线，
同样黑标笔放在这个钢结构，用红标笔测量这几根线，都正常不漏电。测量灯的这2根线也正常不漏电。难道是前面线的问题？测量这边线路都正常不漏电。哎呀，这个线是，这个线是吗？不漏电，我们主线是，主线是。难道是这路线的问题吗？这路线就直通这一个并线头，刚才也测了，确实漏电。那咱再测一遍。黑标笔放在这个钢结构上，再测量一遍，现在正常了，不漏电了。对了，啥也没动，只是把最后一个灯的并线头拆开了。这是因为灯的事儿，哪个灯上？哎，上面接线的事儿，把线拉出来，这都差不多事了。哎，应该就是这个控制盒的问题，接线没问题。这个控制盒后面没有保护盖，而刚才我们拆的时候，它是头朝下，下面是金属，所以碰到灯体，而灯又是连接在钢结构上的，所以会造成漏电跳闸。现在把所有的并头点全部给它接好，接完之后，我们再测一下线路。对，再测量一下线路对钢结构之间正常，指针不动，现在不漏电了。把电路都给它恢复，再测一下主线路，测主线路对钢结构正常不漏电，测量进线也正常不漏电了。现在我们准备合闸送电，当然主线也给它换了，之前用的是铝线，现在给它换成了铜线，给它接进了电表，再把室内的线路给它送上电。测试所有的灯具现在正常，都能亮，插座也都试完了，都有电。好了，维修结束，感谢各位的观看，请大家多多指点。本来以为今天这活是一个漏，结果是一个坑。这是一个刚装修好的房子，客户打电话反映说有一个插座没电，就在一路。这一路没电。然后那个插门的那个安插门的老师说的没电。用电笔测试火线电压220多伏，正常。地线0伏。零线没接好，续接了，零线没接好，那就麻烦了。用万用表测试火线和零线之间电压，根本就没有电压，指针都不动。测量火线和地线电压正常，230多伏。地线也接好了，火线也接好了，就这个地线没接好。这是一个后改的插座，是红色按线盒，还有一根红色线管往上走的，那说明上面有一个隐藏的插座。本来想着想用内窥镜看一下，结果内窥镜没电了，那就上巡线仪巡一下这一根线路走向。打开信号发射器，顺着这个线管往上走，看这个数值显示，往右这边信号强一点，往左信号弱一点。看来这个按线盒应该是在右边，但是如果要看这个线管走向是直上直下的，这边信号是200几，再往右再往上就是220多，再往上信号就200几，明显信号变小，那位置大约也就在这个地方。原始线盒和后改的线盒明显偏了一点，现在这个位置给它做个记号，刚才用巡线仪巡的地方大约也就在这个位置，或者是靠上一点，因为上面这个信号也很强。这里，那就在这个地方打个孔看一下，但是明显感觉不是，完了，这次打脸了，连续开了2个孔都不对。最后没办法开了一个方孔，你看这个按线盒的位置就在第一次打孔的位置，如果再偏右一点正好。开孔之前还穿了一根线，想看一下这个按线盒的一个长度，结果和我定的位置大约差不多。结果开完孔，这个按线盒稍微偏右一点，而这个后期改的线管是斜着上去的。咱们拆开这个零线看一下，这是一个并线头。但是很遗憾的是，这个并线头虽然说并了没几圈，但是看着还行，也没有虚接打火的痕迹，看着不像这儿的问题。你送上电吧，呀？好了，送上电，用电笔测量零线，这个地方也带电。怎么这里也有电，好像？啊，这里有电子。它是像新改的线。你里边还有并头的管。我怎么里边还有并线的管？还有一个并线的。有一个往南来的线。往这边的线。往这。这个不是。这个往从上面来的。对。一使劲，让我把这个零线给拽出来了。这是胶，但你看这边这个线，这不是断的吗？不是说接没接好。大家看这个黑的地方像啥？是不是之前老式那种布的防水胶带？没办法，还得扩孔，从旁边再开一个孔。这里面是一个原始线盒，里面还有一个并头的地方，很明显并头的地方还用的挂锡，这个绝缘胶带就之前老式布的那一种，
明显就是零线在接的时候可能用力过猛，导致零线断接。由于这个是老式线盒，烧的线路太短，所以又重新给它并了一根线，零线单独接的，然后接出来一根加长的零线。这根零线我们用了一个接线端子。其实这一个地方如果安2个插座也没问题，但是客户这个地方不用，所以说他最后买了2个白板给它盖上。本来以为是一个简单的活，结果又是巡线又是扎墙，不过最后总算找到了故障点。唯一不完美的地方就是巡线的时候有偏差。但是别管怎么说，困扰了客户好几天的问题终于解决了。好了，感谢各位的观看，请大家多多指点。这绝对是电工行业当中比较奇葩的电路故障，家里面的总闸不敢合闸，一合闸就跳楼下的。而且看楼下的这一个总闸按钮也弹出来了，明显是漏电。不单单跳这一个，单元的这个总闸不跳，但是上口金线没电。另外控制整栋楼的这一个大的断路器也跳闸。就因为这个问题，客户现在不敢用电，他家里面的配电箱总闸一直是关的状态，不能合闸。只要他家合闸，那整个单元都没电。那为啥会跳这一个总的断路器呢？为了测试一遍，咱重新再关电合闸试一下，还是白搭，根本就合不上。现在已经把客户家里面的这个总闸给顶掉了，现在跳了。客户家这一个总闸在关闭的状态下，这一个整栋楼的断路器就能够重新合闸。现在这一个单元电路正常了，看一下楼宇的这一个3P 的漏电保护器也正常了，就他家这一个不能合闸。你看又跳了，又是跳的这一个大闸。为什么会跳这一个呢？因为这是一个4P 的漏电保护器，而客户家的总闸是一个1P 加1的漏电保护器，这一个是一个3P 的，所以当零线出现漏电就会跳这一个大闸。那就测一下是哪路线在漏电。本来可以把所有分闸关掉，再合上总闸，然后一路一路的再把分闸合上，合到哪一路跳闸就是哪一路有问题。但是现在不敢了，刚才已经有客户投诉咱了，那就测一下看哪路线在漏电。这路电。测量这一路零线对地是漏电的，火线正常。像这种情况跳楼下楼宇总闸基本上都是零线漏电。看一下零线对地漏电多严重，100到头。那是短路吗？测一下，达到乘1档，没问题，只是漏电，不是短路。那就先把没有问题的线路重新都给它接好。我都有点害怕了，不敢合闸了。哎，正常，没事儿。现在能合闸能用。那漏电的这一路线到底管什么区域呢？这一路漏电可严重了，零线对地漏电可严重了，好线没事。经过排查，漏电的这一路线就是主管厨房的。厨房没电，你管厨房的。这是一个原始铅盒，里面有并线头。既然零线对地漏电，那就把零线的并线头都给它分开。这里面有2路原始的零线，那就测一下哪路线在对地漏电。测量这一路零线正常，测量这一路对地之间100到头，这路零线是漏电的。测量其他零线对地之间正常，这一路不漏电，这一路也正常。那漏电的就只有这一路，这是一个原始线，100到头。看一下这路线的走向，从上面下来的线管，线是往上走的。既然是原始线盒，那它的上一级也得是原始线盒。在这一个东面墙上橱柜里面还有一个原始线盒，这个也打开了。这里面也是4路线，我们把零线并头点给它分开，然后用指内弯弯表测量每一路地线和零线之间，这一路是正常的。再测一下这一路，指针100到头，这一路漏电。接下来奇怪的事情发生了。看这一路漏电很严重，指针100到头，而这一路是往哪走的呢？是往下走的一个老线管，里面是白色的线管。红色这个线管是从这个开关引到这一个插座的，没问题。另外呢，跟原始漏电的线路是通往了下面这一个插座，这里面也是一个原始线盒。咱把这一个并头给它分开，从这个地方测零线对地，正常不漏电。明明这2个线盒是相通的，为啥这边不漏电呢？而且不光这个尾部的3根线不漏电了，就连刚才咱打开的这一路，刚才测的是漏电的，现在再测零线对地，正常不漏电了。好了，你看奇不奇怪？啥也没动，只是把并线头打开了，这路线就正常了，不漏电了。所以说很奇葩，很奇怪，这路线是从这一个原始线盒直接穿到洗菜盆下面的。如果说线路出现漏电，那肯定是有破皮的地方。但是奇怪就奇怪在这儿，我把整根零线都抽出来了。你就这根线漏电，但是这根线没看见坏的窝。我看坏的窝。你看奇怪吧？我把火线也抽出来了，但是也没有发现坏的地方，只是在这一个头的地方有一个磨破皮的痕迹。
但是铜线也没有裸露在外，并且线管里面没有水渍。哎，奇了怪了，这个地方没水。哎，奇了怪了。哎，太奇怪了。线管从这个位置到了这个热水器，然后往下走，又到了下面原始插座。难道是在切这个五灵轨的时候碰到线了？但是火线、零线都抽出来了，没有发现有伤痕。这就很奇怪了。刚才测量地线和零线明明是漏电的，但抽出来发现火线和零线都好好的，只有一些磨损，但是没有铜线裸露在外。这根地线我也打算把它抽出来，所以用地线带着3根线过去，距离很近，所以很轻松就穿过来了。把所有之前维修拆开的并线头全部给它并好。再来配电箱测一下，打到从4K 档，黑标笔放在这个地线排，红标笔测量零线，正常不漏电了。现在我们合闸送电，之前这个空开不敢合闸，咱就来试一下。放心，合闸就行了。以前这个正闸不能合，一合啪一下就跳楼下了。对呀。啊，现在你合管都没问题。没事。再测一下厨房使用的用电器，这些轨道插座正常有电。测一下上面这个原始插座，有电。不见了都。这条视频本来一切都还完美，但是就是最后这3根线到底是哪儿出现了问题呢？明明测量零线对地之间漏电都很严重，为啥把线抽出来没有看到破皮的地方呢？太诡异了，想不通。如果有懂的朋友们在评论区打出来。好了，感谢各位的观看，请大家多多指点。